二嫂，你们若是在天有灵的话，一定要保佑天灵度过这次难关。怪我无能，护不住天灵。但是我怎么也没有想到，大哥他们一家竟为了谋夺你们的遗产，狠心的把天灵推下山崖。姑姑，我疼。天灵，别怕，姑姑在的，姑姑会一直陪着你的。天灵，祖师保佑，祖师保佑，一定要保佑天灵平安度过这次难关。我求你了。我这是不对，我的声音怎么变了？高清，当年我收进天宝阁的那个小血童，500年前机缘巧合下成了画中人，再一次苏醒，想不到成了徒子徒孙的后辈了。天灵醒了，你这是？没事就好，一定是你爹娘冥冥之中在保佑你，让你平安度过这次大难。姑姑今日就当着你爹娘的牌位此事，哪怕是死，也一定会为你讨回公道。天灵，你在这等等，姑姑去找你爷爷。这不是我当年用来垫脚的物件吗？相传这鎏金铜金雕龙会有金龙纵云的奇景，到底哪里出问题？难啊！不仅咱高家10几代大朝奉都束手无策，外界多少成名的长眼先生也都无功而返。以咱们的天赋，就别幻想。有这么难吗？望起时针，宝灵自现。唉，这么多年了，我的眼睛什么时候才能好呀？难怪这些人找不到雕龙的秘密，原来是把老龙的眼睛给挖了，变成了一件残器。老龙，500年不见，别来无恙啊！难道你是？你？难道你是？杀了你这么多年，难为你了。别急，我现在就来给你点眼。啊！虽然不怎么好看，但也足够。来，过来。啊！太好了，500年了，老龙我终于又重见天日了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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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龙眼颤抖，这是神剑祖师再临世间！来人，何主，传我命令，天宝阁今日出世，迎回神剑祖师。是。天宝阁重开山门，高老爷召开考古宝堂朝奉选拔，对神剑风鸣，想必是势在必得。没错，高家少爷高峰过手数千件古玩，从未打眼，是神剑风鸣最有力的争夺者。金龙纵云，难道是？我高家重器鎏金铜心雕龙的秘密，竟然被人破解了！以玻璃球做龙眼，日照之下便会在天空之上反射雕龙虚影，云一动便会出现金龙纵云之景。自从先祖离世，唯儿能再现金龙纵云之奇景，究竟是何方高人呢？
这鎏金同心雕龙乃天宝阁之物，事关神剑风鸣。传我的话下去，必须找到破解之人。有什么好找的？这高家除了我风儿，谁有这个能力？哦，风儿，这雕龙之秘是你破解的？只不过是侥幸，都是爷爷教的好。我高家后继有人了，还想当神剑风鸣的头回？就凭他，估计连天宝阁的门都进不去。这小畜生不是掉下悬崖了吗？怎么跟没事人一样活蹦乱跳？能干出雕龙龙眼之秘，风儿的剑气水平已经达到了观气入微的境界。你连鉴宝行当的入门水平都没有，有什么资格质疑啊？就是，一个小屁孩连古玩都没摸过几件，你懂什么是鉴宝？这考宝堂超逢试炼在即，你带着孩子来闹什么？今天我来，就是为了给天灵讨回一个公道。他们二人为了谋夺我二哥的遗产，竟然狠心把天灵推下山崖。小姑，天灵也是我们看着长大的，我爸妈不可能。胡说！天灵也是我的侄子，我怎么可能害他？爹，你可要为我们做主呀！我们好心打你点道行，可他却倒打一耙。我有信心管理好我二哥的产业，就不劳你们费心。给我滚出高宝堂！再敢胡闹，家法无情！别说是家法，今天就算是要打死我，我二哥留下的一针一毫，除了天灵，你们谁都别想伸手。放肆！爹，高淑华，你是想气死老爷子不成？空口无凭。今天呢，正好是考宝堂试炼的日子，不如你也来参加试炼。试炼如果通过了，管理典当行当然没问题。可要是通不过，你今天必须把典当行交出来。此事我做主了，就按钟鸣的意思办。天灵、小姑，你们放心，就算交出典当行，我也可以保证你们的生活水平不会降低。我们都是一家人，没必要弄得像仇人。父母双亡，小姑终生未婚，今日又被苦苦相逼，欺人太甚！不就是嘲讽试炼吗？我替小姑接了。天灵，不可以，我的鉴宝水平有限，而你更是。没事，小姑。小子，你以为嘲讽试炼是过家家吗？一会儿我就让你知道后悔2字要怎么写。放心，最后后悔的人只会是你。拜我的画像，还要与我比试？礼毕。高家考宝堂试炼第1项变器选宝，这7件宝物真假参半，谁率先从其中找出价值最高的珍宝，谁便是高家这一辈的大朝奉。现在开始吧。这几件宝物，初看外形都有一眼，但若不仔细甄别，极容易打眼啊！这次变器选宝，不但考验的是眼力，还考验辨别真假的速度。以我的眼力来看，这几件宝物当中，价值最高的应当是这盏宫灯。至于这幅下禅图，
么拉稀玩意儿？这造假样的技术这也太低了。凤阴神剑，珍宝现形，就是这件。小姑，盯着一个赝品看这么久，就你这鉴宝技术，别丢人了，赶紧下去吧。姑姑，凝神静心，别受他的影响。浮躁乃是鉴宝大忌，想不到天灵小小年纪竟有这般心态。不见棺材不落泪。爷爷，我选这件。好。这件宫灯造型古朴，可谓是一眼大开门的老物件呀。长眼一看，能到大宋一朝。哈哈，高家大少，好眼力！惨啊！我真的好惨啊！这件宫灯，姑姑，相信自己，加油！爷爷，我选这件。孺子可教啊！诸位对这件瑞花瓶如何评价呀？纹理细腻，胎质轻薄，落款工整，这应该是康乾一朝的御用瑞花瓶呀，真是好宝贝。但相比风少的那件宫灯，差的就有些远了。我可是500年前的宫廷御用之物，连当初的皇后娘娘都爱不释手。能挑中宫廷瑞花瓶，倒是有几分眼力，可不如那件宫灯，那倒不见得。其余几件都是赝品，这件鸳鸯龙纹盘，应当就是最后的真品了。这龙纹盘口处为何会有一道裂纹啊？想不到吧？我早就在龙纹盘上做了手脚。还是咱们风儿聪明，这高淑华只要一输，老三家的典当行就是咱们的。无耻！香快要燃尽了，你倒是快选呀！不听劝，非要上去逞强，结果连一个小辈都不如。我要是你呀，早就臊得撞死自己了。这龙纹盘应当就是最后的真品，可为何盘口会有裂纹？难不成是我看大眼了，没有找到真正的宝贝？连真假都分辨不出来，不配做我高家的子女。我居然没有迷惑到他，难道他看出来我是人工染色的了？前段时间在化学料桶里泡了好几天，哎，总算有件像样的衣服了，哈哈哈。他竟然不选我，我可是上周才打造出来的银狐。王八蛋，竟然敢毁了我的衣服！这些人竟然当我是赝品，气死我了！几百年了，就没人发现我体内的宝物。鸳鸯龙纹盘是真品不假，但却被高峰毁了，藏器于物，以假乱真。你们想不到吧？真正的绝世珍宝是这件下禅图。丢人现眼，就这点半吊子水平还出来鉴宝？要我说啊，老二的典当行迟早都得败光在你手里。小郭，选不出来就赶紧下去，只要你承认害高天灵的话是你诬陷我们一家，并且磕头道歉，我们就不会管。事情快来不及了，姑姑，快选那份下山图！下禅图，刚刚怎么没发现？这幅下禅图虽然画工粗劣，
可画布厚度异于寻常，难不成其中真有玄机？天灵从未接触过古玩，隔着这么远的距离，竟然能发现下禅图的异常，这是巧合吗？你这个小废物，什么时候轮到你说话了？你知道什么是见宝变真吗？这下禅图，除了这画布本身厚一点之外，画技根本就是初学者的水平，这根本就不是名师大作啊！最后10秒，选宝即将结束。姑姑，相信我。算了，选龙龙牌根本就赢不了比赛，不如就听天灵的吧。我选下禅图。这下禅图画工粗糙，还不如我那3岁的儿子。这画布质量更是粗劣不堪，这明显就是上不了台面的赝品嘛！挑来挑去，就挑出来这么个破烂玩意儿，真是蠢货，居然听信高天灵的胡言乱语，非要死鸭子嘴硬。三叔家的产业，他根本就不配继承。天灵，这画，姑姑，你尽管放心，什么宫灯、瑞花瓶都比不上你手里的这幅画。究竟是什么样的珍宝，竟然会藏于一幅古画之中呢？肃静，下面进行第2项品宝。诸位前辈，这件瑞花瓶，不论是从造型还是胎釉、胎质，都称得上是件珍宝。而我手中的这件瑞花瓶，其价值可要比拍卖行的那件拍品高出10倍。10倍？怎么可能？雪珂小姐就不要再卖关子了，让我们看看此物的神奇。除了雪城姐姐，这些人都看不出本宝的神奇。本宝身上的花朵不仅很香，而且会动哦。一摇双胎，炮成雅器，速集玉璧，能看出这一步，也算得了我的几分真传。以假花招真蝶，这就是瑞花瓶的真正价值。这究竟是怎么做到的？竟然还有一股淡淡的花香，哇，好宝贝啊！我手中的这件瑞花瓶，胎釉当中掺杂香料，胎质细腻透亮，会随着温度的变化出现花卉盛开之景。请爷爷见价。此瑞花瓶价值3000万。到我了！今天我就让你们看看，高家大炒粉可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当的。诸位请看，能够形成如此色泽鲜明的铜锈，可不是什么唐宋之物，而是西汉宫灯。西汉宫灯，惭愧惭愧，我石宝断代了半辈子，竟然不如高家一个小辈。然而这件宝物可比西汉宫灯价值10000倍。来人！是。拿着你的破画好好看看，什么是真正的宝贝。老夫起初看此灯只是年代久远，没想到它竟是传说中的天下第一灯。没错，这就是天下第一灯——西汉鎏金宫娥灯。西
昔日明宗曾用3座城池来交换，却皆无所得。这真是万中无一的重宝呀！冤啊冤啊！我是一件不祥之物，得到我的人都会死于非命啊！时有所登有，无粉至登心，这是什么天下第一灯？这分明就是一件不祥之物。请爷爷见驾。这天下第一灯，价值3个亿。3个亿！听到了吗？现在你可以和这个小废物收拾东西，滚出高家了。那就只能眼睁睁看着二哥的遗产落到这些贱人的手中。就你跟这个小废物加在一起，也不及我风儿的一根脚趾头，还不赶紧给我滚，等着我们动手吗？为了高家的名义，你还是自己走，别让老夫难做。急什么？谁说我们输了？冥顽不灵，难不成你觉得你那幅破画能比得上我这天下第一灯？在我眼里，他一文不值，一文不值！你一派胡言！你要是管不住这个小崽子的嘴，我不介意替你管教管教。管教二哥的孩子，你没资格。难不成你觉得这是赝品？他真正的名字叫长信魂灯，此物不祥，克宅。我劝你啊，还是早点把这灯扔了，免得早死啊！不祥克宅，这不是咒人死吗？小小年纪如此阴毒，这考宝堂怎容你大放厥词？赶快给我退下！你就是这么教小孩的？小小年纪不学好，就知道搬弄是非。天林就算再不成器，也比你们一家狼心狗肺要强10000倍。好好看看，这是灯油吗？这怎么是尸臭啊！哎呀！你放下我的姑娘！冤啊冤啊！我怎么隐约听到有人喊冤？莫非这宫灯真是不祥之物？小崽子，你又使了什么见不得人的手段？看清楚了吗？这5道血痕代表着已经有5位魂灯的主人死于非命，而且除了石窑，整件器型都是由人骨所制。人骨！除了底部有一圈铜锈，这灯身毫无锈化痕迹，难道真是人骨宫灯？一眼便弃，天林小小年纪怎会如此厉害？像这样一件克命不祥的宫灯，我说它一文不值，有错吗？就算我手中的宫灯是不祥之物，但它也是古物，而你手中这幅破画，它根本就是赝品。赝品！蝈蝈，让这些人好好看看，到底是谁有眼无珠！蝈蝈，一会儿把水泼在画上面。既然选择了这幅画，那就相信天林。一动不动做什么？现在赶紧给大家讲讲，这幅画是哪个大家的大作呀？你看你这孩子，怎么就知道为难你姑姑呀？对着一副赝品，难道还能讲出花儿不成？这幅画的确是一幅赝品，我还是头一次见到有人选到了赝品，还在这里大言不惭。不知好歹的东西，你想气死老夫啊！选中了赝品，不以为耻，还以为荣。画是赝品，但却有珍宝藏于画布当中。画布虽然厚重，却是残段重叠合成，遇水而溶，显露珍宝。难不成这幅画内真的藏着一件宝物？这怎么回事？水怎么融不进画布里啊？这幅画难道没有任何神奇的地方？是我想错了？吓死我了！还真以为这小崽子选中了宝贝，
这水都不容易化布，哪儿来的珍宝呀？这就叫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！老夫一而再、再而三的给你机会，你把高家的脸都丢尽了。来人，来拿家谱来。爹，高淑华冥顽不灵，教子无方，从今天开始驱离高家，终身不得进入高家半步。老头儿，着急什么呀？再仔细看看呀。这都多久了？终于有人发现我身体中的宝物了。这怎么可能？难不成真被这个小畜生选到了稀世珍宝？是啊，藏玉于画，竟然我都打眼了！太好了，有了这件珍宝，超破试炼我一定能通过。天灵的产业，他们抢不走了。请老爷子鉴定价值。你说这是奇石珍宝？嘿！爹，你这是要干什么？睁开你的狗眼看看，这就是一个一文不值的破石头。折腾了半天，原来就是一块破石头呀！我看这画布还值个几十块钱，这被视为珍宝的石头，恐怕价值连几十块钱都没有吧？这怎么可能呢？这块石头明明藏于画布当中，这怎么可能没有价值呢？爹，你再仔细瞧瞧。混账东西！老夫几十年从来没走过眼，你不知道从哪儿弄了这么一块破石头，想蒙混老夫？你当真老夫是老眼昏花了？臭老头，竟然敢说我是破石头！小爷我可是玉禅石。来人，把他给我拖出去！就当老夫没生过这个女儿。慢着！能把玉禅石当作破石头，老头，你是真老糊涂了！哎，你竟敢骂老夫！哼，这就是你教育的不懂礼教的小畜生！大胆！高天林，你是个什么东西？竟然敢辱骂爷爷！爸，这小子心黑的很，高家绝不能容他。哎呦，都怪我！要是当初把天灵交给我抚养，现在也不至于变成这样。好的很，把这个小畜生也给我驱逐高家！血缘至亲，却无情无义。小崽子，你真是没救了你！也就你把一块石头当宝呢。寒蝉玉质，退会登仙。今天我就让你们开开眼。不就是一块玉吗？还把这块破石头当宝贝？啊！300年玉玉，500年化禅。夺天地造化，逆乾坤万物，这才是真正的玉禅石。逆木为玉，这真是稀世珍宝呀！原本的石油变成了金液，把一件不祥之物变成了锐气。玉禅石价值无量啊！这块破石头竟然真的是绝世珍宝，这小崽子是怎么看出来的？窥物真形，忘弃时真，这是当年神剑祖师才达到的境界。天灵他，太好了，天灵，你爹娘的产业总算是能保住了。小女子被诅咒纠缠了1000年，多谢恩人出手相救。无妨。傻眼了吧？让你们说我是赝品？对，你们全家都是赝品！难道猪手压死这飞了？
你只不过是瞎猫碰上死耗子，不算，这场试炼不算。就算再比10000遍，你也不是我的对手。老头，朝凤试炼我赢了，现在典当行总该归我们了吧？哎，归你啊！哎，小心别碰坏了。哎呀，宝贝，好宝贝呀！哎，高老爷子，这玉蝉石能否割爱啊？我愿意出10个亿。我出双倍价格20亿。诸位别争了，这此物多少钱老夫都不会卖的。800年孕育的玉蝉石，此物的价值已经不能用金钱衡量了。从今日起，此物就是我高家的传家宝，日后子孙任何人不得变卖。高老头，我看你是老糊涂了吧？竟然拿着一块破石头当传家宝！孙九，你到我高家来干什么呀？天宝阁封明大会在即，我提前来会一会高家的年轻一代。嘿，没想到一进来，满屋的人拿着一块破石头当传家宝，真是百年世家毁于一旦呐！一群酒囊饭袋罢了，算什么百年世家？就凭这些废物，哪有资格和我们争神剑之谜？这人谁呀？在我们高家也敢如此猖狂？南高北孙，他们孙家可是北方最久于盛名的古玩行。潘家园原主孙景，咱爹的死对头。玉蝉石的神意，大家都是亲眼所见，九爷您却真假不分。看来这北城孙九啊，也是徒有虚名啊。真是不知天高地厚。这些石皮名为灵肾退，常见于地下墓葬镇墓兽的石像身上，能使人产生幻觉。竟然被一个小孩子设局，玩得你们团团转。哼，一把年纪了，活在狗身上了吗？爷爷，这的确是灵神退，我们都被这个小子给骗了。我就说，你风儿的水平怎么可能打野？原来真是你这个小崽子做了见不得人的手段。肯定是高诗华教的。为了老二家的产业，你真的是什么下三滥的手段都敢用。哼，不走正道，净搞这歪门邪道。这，嗨！哼，你们2个不孝子孙，给我滚出高家，从此不能踏入高家半步。真的是灵肾退吗？可之前龙纹盘明明有一道划痕，现在却完好如初了。臭老头，竟然敢摔我！哎呦，疼死我了！小鲁氏，一会儿替我狠狠地教训他们。我走可以，但要把二哥家的产业还给天灵。还敢要产业？你真的是把不要脸贯彻到了极致。妈，你少说2句。小姑，你别着急，爷爷只是一时生气，不会不顾血缘亲情的。真胆在前，有缘无分。精彩，真是太精彩了！又是设局，又是争家产，我看你们高家个个都是人中龙凤啊！哈哈哈！哼，我们儿孙再不孝，也用不着你个外人在这插嘴。孙九，你到底是为何而来啊？30年前南北鉴宝会上，我输给了你。今日我们潘家园2大朝奉来与你们高家年轻一代斗口，你要是赢了，潘家园归你；你要是输了，高家的产业归我。九爷，这哪是赌身家，这是在赌命啊！有好戏看了。今日你我2家既争高下，又决生死，你敢吗？孙九明显是有备而来，堂堂百年世家，不会怕了吧？传闻高家师从天宝阁，如今连斗口都不敢，真是把天宝阁的脸都丢尽了。爷爷，他们明显就是在激你，绝不能冲动行事。爷爷，
我们都被堵到门口挑衅了。要是我们不答应，那我们高家日后如何在古儿界立足？说得对，我们有风儿，怕啥？跟他们斗！一群废物也配得上无双二字。欺人太甚！好，今日我跟你斗。两位要斗口，不妨我来当个裁判，如何？赵家，莫非你是天宝阁阁主赵怀瑾的女儿？久言慎言，天宝阁的阁主向来只有神界祖师一人，我赵家历代不过是代为掌管。哎，赵小姐远道而来，所谓何事啊？一来是父亲念到老爷子身体，特意来看看；二来呢，是为了这破解雕龙之秘之人，来找我的。赵小姐，我就是破解六星土星雕龙的人。父亲迷行嘱托，只有祖师才能再现精灵纵云之景，破解之人便是祖师在理，一定要以礼相待。高少真是天纵之才，竟破解了100年之秘。等高少驾临天宝阁，我赵家必定扫踏相迎。赵家的人竟然这么看重我！来人，这是我顺路收的几块山料，我看成色不错，不如就由他们来斗。我没意见，行。好，这3块山料当中唯有1块含玉，哪一方最快出狱，哪一方获胜。刘轩，给高家人一点颜色看看。哼，风儿，给咱们高家开个头彩。这好像是传说中的悬丝诊脉。悬丝诊脉吗？有点意思。这一诊脉手法为周家一门单传，原来以为失传了，没想到今天又相见了。算你有点见识。悬丝诊脉，用丝线悬吊山料，沿着料子的内部裂纹断口测玉，并找到最佳的下刀位置，保证出狱的完整度。你们拿什么赢？孙九，你为了和我高家争斗，真是费尽了心机呀！ 30年前的屈辱，今天一并奉还。就算是悬丝诊脉，也绝不会是风儿的对手。孙九怎么会找这么厉害的人物？有了，不愧是能解开雕龙之秘的绝世奇才，面对这等鉴宝手法，依然镇定自若。找到了，什么悬丝诊脉，花里胡哨的有什么用？我们风儿也找到了，不碰不看就能找到含玉的石料，这绝不可能。那他盯着我，莫非是想骗我的首选宝？不是这块，找到了。赵小姐，你果然具有慧眼，这块石料中确实含有绝世翡翠，能解出雕龙之秘的眼力，怎么会选错？看来我手中这块就是真正有玉的石头，周旋就是乱调了一块而已。3块玉石，只有1块含玉，你输定。赌石有个不成文的规矩，没开刀前，谁都不敢说自己手里的料子一定有翡翠。以风儿的眼力，绝不可能打赢。来人，切石！这怎么可能？我竟然输了！哈哈，好！这什么绝世天才？我看你是绝世废物！我竟然会输！就你的那点小心思啊，早就被我看透了。耍些小聪明，
终归是难登大雅之堂啊！唉，我高家绝学凤鸣剑如果不曾失传，今天也不会是这种局面呐！高峰竟然输了，高家是没希望了。爷爷，我，没事啊，风儿，你只是一时失误，咱们还有雪城呢。连高峰都不如，还想赢我？哼，痴人说梦！能不能赢，要比比才知道。雪城，全靠你了！来人，上料！这么大一块石料，皮质厚重，果然是个好料子。这赌石的规矩，一刀穷，一刀富。这么大的料子，究竟是涨是跌，都在这第一刀。这第二场比试，每人只能切一刀，先界玉者获胜。这么大的料子，要快速准确的找到玉石，这难度比刚才何止提升了10倍呀！爷爷，我一定会全力以赴。我劝你早点认输算了，别一会儿下不了台面。多说无益，请。凤鸣之音，难道这是凤鸣剑？学得有模有样的，不错。你败了，我果然猜的没错，雪城学会了我高家失传的凤鸣剑。没想到这凤鸣剑竟然并未失传。哎呀，我等今天真是开了眼了呀！高家不愧是100年世家，底蕴深厚呀！哼，你败得不冤。相传凤鸣剑乃神剑祖师所创。每次铜球敲击物体表面，听声音就能辨出内部结构。凤鸣剑失传，没想到高家竟有人学会了。孙九，这凤鸣剑是天下1等1的剑宝手段，有我们雪城在，这场争斗你赢不了了。这下潘家园你的奇珍异宝都将会是我高家的了。田园，该你出手了。好好看着，我是怎么赢你高家的产业。不管谁来，不过多个手下败将罢了。九爷，凤鸣剑可不止你一个人会啊！什么？你竟然也会凤鸣剑？这怎么可能？这凤鸣剑是我高家独有的，他怎么也会？混账！居然偷学我高家绝学！什么时候神剑祖师的剑宝术成了你高家的？钱远的祖上和赵高两家颇有渊源，曾在天宝阁拜师学艺。我怎么不记得？我曾经有个姓钱的弟子，不过他的凤鸣剑是不是变歪了？我不能输，我要是输了，高家就都毁在我的手里了。还有天林、小姑。执迷不悟，你只能用1颗珠子，而我可以同时操控2颗，你拿什么赢我？我不仅要赢你高家的产业，还要让你们的名声彻底扫地，在古玩界当中再无容身之处。看来高家是彻底完了呀！哎，
不行，我不能输。听声辨气，最起杂音，一颗珠子，一声凤鸣就足够了。天离，别瞎说，影响你血生劲。管好这个小崽子的嘴，少在这瞎添乱。小屁孩，滚远点，玩泥巴去！你懂什么呀？传闻中，我高家先祖使用凤鸣剑的时候，就只有一颗珠子。莫非他也懂凤鸣剑？一颗珠子，一声凤鸣。什么？这不可能！不错，还算有悟性。找到了，切口在石王底部10寸处。孙九，今日斗口你输了。极品帝王绿，大涨呀！这一块翡翠少说也有20斤重，肉质光滑透亮，涨了100倍不止啊！仅凭一句指点就能让高雪成反败为胜，难不成他才是我要找的人？天离，谢谢你，刚刚要不是你帮我，恐怕我都赢不了千远。你谢他做什么？这都是你自己的功劳，跟他有什么关系？要不是我今天发挥不好，姐都不用你出手，我一个人就能赢他们2个。你们2个不成器的废物，我要你们有什么用？九爷，您现在可以准备潘家园的转让合同了。要不是你在这作梗，他们能赢吗？我不服！把失败归结为小孩的身上，哎，堂堂潘家园的园主，难不成就这点气度？九爷，既然赌了，就要服输。这若是传出去，岂不是让天下同行人耻笑？合同就在这儿，但想要潘家园，除非再比一次。我收到了一块奇石，据说这上面的红纹是龙血所制。你们高家不是有能耐吗？谁要是说出它的来历、年份，合同我双手奉上。九爷，这斗口的规矩你也知道，一阶输了1次，想要再比，得加入。周旋、钱远，把你们的产业也交出来。云城藏宝阁，周家100年古玩积累，钱家10座古董行。这些够还是不够？咱们再比一次，今天不是你死，就是我亡。不管是谁，只要你能说出他们的来历，就算你们赢。这皮纸和纹路似骨非骨，哎，闻着竟然有一股血腥味儿。哎呀，老夫实在看不出什么门道。哎，雪城啊，你来试试。只要雪城使出凤鸣剑，即刻便能食物断代。这怎么可能？我竟然听不出来这块石头的内部结构。雪城可有断论？爷爷，我看不透。怎么用了凤鸣剑也没断出来？一群蠢货！这东西要能用凤鸣剑检测出来，九爷怎么可能会拿出来？要不是赵家人搅局拿出了这块石头，又怎么会这么麻烦？凤鸣剑号称无物不见，居然也看不穿。不就是块破石头吗？我来试试。风儿怎么说也是破解了雕龙之秘的天才，他一定行。也好，正好借着骑士的名头，看看他到底是不是祖师。似铜非铜，似铁非铁，这到底什么玩意儿？哗众取宠，看不出来，早点滚下来！
反正没人知道这东西的来历，我编一段，谁能知道？作为高家年轻一代最有实力的天才，刚刚经过我的确认，我已经知道这块奇石的来历。好，风儿，快给他们说说，好好打打他们的脸啊！不可能啊，连赌石都输了，他能看出来我多年的谋划？此物纹路泛红，乃是铁锈沁入石中，来源于秦代时期，乃是史书中记载的引货云铁。这么能点，的确是个人才。仔细一看，好像是那么回事。高家大少爷真是阅历深厚啊！之前赌石只不过是一场疏忽，高少爷的能力可是有目共睹的。哈哈，好啊，风儿果然没让我失望啊！九爷，现在怎么说？爹，这场赌局可是风儿赢下的，那这些东西你都得交给风儿，省得有些不出力的人还惦记。什么乱七八糟的秦朝云铁，一派胡言！但凡是陨石，那么都会含有金属。验证他所说的是不是真的，用这东西扫一下，不就清楚了？好，你来扫，我今天就让你死个明白。我就不相信这么大一块石头，一点金属的成分都没有。就是你说的秦朝云铁，笑死我了！高家的人难不成都是这样的跳梁小丑？再没有人说出此物的来历，这次斗口可就算我赢了。高老爷子，你现在可以准备高家典当行的转让合同了。张小姐，他们高家实在是没人了，这次斗口，就算我赢了吧。规矩就是规矩，高老爷子，还请进屋。嘿，不堪大用啊！我堂堂100年世家，老天要灭我高家不成？既然没人了，那就把高家的典当合同交出来吧。爹，要不让我再试试？不，你安心看着。我来。天理，高家真是没人了，竟然让一个小孩子上去斗口。哟呵，小屁孩口气还不小。这奇石可是世上罕见，想要讲出它的来历和年份，没有足够的阅历可是做不到的。小朋友，我劝你还是回家乖乖听父母话吧。啊，还不快把人带下去！不知道为老爷子分忧，净下添乱。真正添乱的是你儿子吧？比一场输一场，我要不是为了这家产，我都懒得出手。小废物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配跟我比？你呀，总算说对了一件事儿，我确实比你们所有人都强。好狂妄的小孩，到底是真有本事，还是信口开河？你说你比我们都强，好，那你就说说这块石头的来历。要是你能说出来，我就跪着爬出考宝堂。天灵也是为了高家，难道看着祖宗的产业被外人抢走，你们就都高兴了？哎，输了就是我们技不如人，那就该是九爷了。嘿，九爷，您说对吧？哈哈哈哈！就冲你这句话，我给你们留几间典当铺子。多谢九爷，多谢九爷！你们，人家都上门欺辱我们了，祖宗的产业都快让你们给丢了，竟然没有半分廉耻之心呐！爸妈，你们，我们怎么了？每个人都会先为自己考虑。再说了，这豆口也是老爷子你自己接下来的，那要怪也只能怪你自己。我之前竟然没有看出来，你们是这样的尖酸刻薄呀！老头儿都这么大年纪了，淡定点儿。放心吧，我赢定了。不行，我不能输，
听声辨气，最其杂音，一颗珠子，一声凤鸣就足够了。或许天灵真的能做到。爷爷，不妨让天灵试一试吧。既然高家无人可用，天灵，你上去试试。行啊，那就再让你们多蹦跶几分钟。旺气时针，神剑古今。刚刚他们的口诀曾记载于天宝阁秘藏的祖师当中，难道他才是真正的在世祖师？说说吧，自己什么来历？我有什么来历？只不过是一块破木头罢了。恶疾缠身，日受煎熬啊！什么奇事？这分明是专门为高家做的天局啊！放心吧，你的病我能治。多谢。这小子神神叨叨嘀咕什么呢？我现在真能见。哼，装神弄鬼。这东西的来历我已经知道了。天灵，你说的可是真的？太好了，天灵，我就知道你一定可以。你们高兴的也太早了吧？鉴宝行的规矩都忘了，金口不张，一切都没有定论。哼，那你倒说说这件奇石究竟是什么来历？他根本就没有任何来历。现在看到了吧？他就是一个不折不扣的大白痴。我现在怀疑他们和九爷合起伙来想谋夺家产。你们这是栽赃陷害，这家产本来就是天灵的，我们怎么可能对外人串通一气？唉，我也是老糊涂了，竟然相信天灵会鉴宝。难不成真让这小子看出来？哼，我没有功夫跟一个小屁孩瞎耽误功夫。高老爷子，把高家产业的转让合同交出来吧。这根本就不是什么古物，自然没有任何来历。因为这一切都是你专门为高家做的天局。你说的天局是什么意思啊？怎么可能？竟然真让这小子说中了！我没工夫跟你瞎扯。张小姐，你总不会听一个小孩子在胡说八道吧？斗口没分胜负，我们高家的产业你拿不走。不急这一时，听他说完。它真正的材质不是石头，而是一块木化石，而上面的红色花纹也是化学辐射所导致的。什么？木化石？孙九，你为了谋取我高家的产业，真是居心叵测呀！小兔崽子，你胡说什么？是不是在胡说？拿辐射探测器一照就知道了。来人，夜石。小姐，这东西辐射量严重超标，长期接触对人类有巨大的危害。想不到是九爷设的天局，高家小少爷能一眼断石，这才是绝世奇才呀！怎么可能？还真让这个小崽子给说中了。我为高家设的10年天局，竟然回到一个小娃娃的手里，这不可能，不可能！韩家园摆明嘲讽，长眼先生都看不出来木化石，他怎么可能认出来呢？这木化石的记载只在极少一部分古籍当中有只言片语，小少爷当真是少年英杰。斗口胜负1分，赌注概不退回，这是规矩。哈哈哈！这些产业，老夫就笑纳了。这些产业先放你们那儿保管几天，等到天宝阁的封明大会，咱们再一决高下。走！这么多产业和古董，爹，这次雪城和风儿也出了不少力，是不是也该给我们分一点？分给他可以，分给你们不行。你只不过是侥幸认识木化石而已，你有什么可得意的？你说到底，我们也是血亲，你凭什么不分？血亲
当初你们两个把天灵推下山崖，想要把我赶出高家的时候，可没想过我们是你的血亲。这么多产业你想独吞，我不答应。够了！田林，把这钥匙和潘家园的产业你都收好。雪城，那些产业都是你的。田林，你年纪还小，这些产业大伯母先替你打理，等你以后长大了，大伯母再还给你。混账！我很好奇，你也能看得到宝灵？我看不清，但我能察觉到。唉，忙了一天，累死我了。天地万物，月灵于内，你能察觉到，也算是有点天赋。是不是你再现了金龙纵云之境？对啊，就是我。不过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我一开始只是有所怀疑，但是刚刚看到你施展的问灵鉴宝术，我才终于确定，你才是我要找的人。那有什么难的？我还会很多别的鉴宝术呢，想不想学啊？这鉴宝术乃是古玩行当的不传之秘，极为珍贵。你还会别的？这招叫窥宝术，这招叫寻宝听音术。这些可都是失传已久的鉴宝术，你竟然真的会？看在你是赵家的后辈，给我揉揉肩、松松骨，我就交给你啊。我可是赵家大小姐，你……看来你还是不想学啊。没事的话，我就先走了啊。哎，等等，我揉。小崽子，竟然一点产业都不留给我！之前让你去山崖下寻尸，你非不听。现在那小畜生飞黄腾达了，你说怎么办？那就让他再得意一会儿。我已经打听清楚了，天宝阁举行风云大会，正是因为金龙纵云之境，而风儿则是解开雕龙之秘的人。你说的是真的？赵家家主赵怀瑾亲口所述，绝无虚假。我就知道，我们风儿是人中龙凤，怎么可能连一个小畜生不如？等到风儿执掌了天宝阁，那天下奇物尽归所有，这些产业根本不值一提。那日究竟谁解开了雕龙之秘？难不成是高天年？不对，不可能是他。如果他真的是天才，怎么可能会隐藏这么久？风儿，你不要担心，明天风云大会，雪城会尽力帮风云大会魁首，非你莫属。前殿太吵了，还是阁内安静点儿。500年过去了，我终于再一次又回来了。老龙的眼睛原来在这里，等回到高家之后，正好帮他安上去。老伙计们，500年不见，有没有想我呀？祖师爷，你终于回来了，祖师爷，你怎么变成小屁孩了呀，祖师爷？老师，奴家等的好苦啊！都500年了，一点也不稳重啊！这给我准备的衣服也穿不上啊！这头冠倒是还能戴一戴。哪里来的野孩子，竟敢妄动祖师的东西！这不就是给我准备的吗？没大没小，天宝阁不比你家，不是你可以来撒野的地方。青莲没跟你讲我身份啊！哎，还敢指挥小姐的名讳，信不信我替你家长辈教训教训你啊！哎，算了，小娃娃淘气顽皮，带到前殿，让长辈认领吧。是。哎呀，走，走吧，家主仁厚，就不找你麻烦了。哼，在
我的地盘，你们敢动我？切，还敢蹬鼻子上脸呢！混账！祖师的椅子岂是你能坐的？快点给我站起来，否则的话，我不介意好好的教教你规矩。500年前我定下天宝阁的规矩，用得着你来讲？500年前我定下天宝阁的规矩，用得着你来讲？胆大包天，竟敢冒充神剑祖师，给我去查！不管他是哪家的，一律提出封明大会。相信我，你会后悔的。凡是古玩行的人进天宝阁，如敬神明。你冒充祖师，不遵规矩，我就算是废了你，也没人敢说半个不字。赵家主，手下留情。天灵，你没受伤吧？刚刚前殿突然找不见你，你吓死姑姑了。我没事儿，没事就好。赵家主，天临年幼，又不知道这天宝阁的规矩，还望赵家主勿怪呀。原来这小娃娃是你高家人。高家主，你祖上也是祖师的侍从，连天宝阁的规矩都没有教给后辈吗？哎，这天灵，快向赵家主赔罪！赔罪？我就怕他受不起。你这孩子，我平日是怎么教你的？赵家主，怪我，是我没有教好天灵，我代他向您赔个不是。我看在你是高家人的面子上，不与你一般计较。但是基本的礼数规矩要懂。你一个后生，我怎么就受不起你的礼了？算起来，我跟你还差几百岁呢，你当我的徒子徒孙还差不多。天灵，怎么什么话都敢说？我没听错吧？他说赵家主是他的徒子徒孙。我说高淑华，你是不是给他毒蘑菇吃多了，都出现幻觉了？原来是个小疯子，看来你能认出木化石，不过是走了大运。高家主，我给过他机会，可是这个野小子一而再、再而三的挑衅我天宝阁的底线。来人，把高家人给我打出去，不得参加封明大会！能愣干什么？赶紧给我滚！我们跟你可不一样，风儿可是破解了雕龙之谜的奇才，是这天宝阁的座上宾。爹，事到如今了，你还护着他们？他们只不过是侥幸赢了一场斗口，而我才是今后执掌天宝阁的人。这么简单的道理，爷爷难道不懂？本次封明大会是为了能选出继承祖师衣钵的人。3声钟响之后，即将开始第一项以宝择主。高峰少爷是我天宝阁封明红选，直接进入金榜封名。听到了吗？我才是天宝阁钦定之人，而你们只不过是陪衬。还不快滚！耽误了封明大会的正常举行，后果你们可担不起。淑华，快带天灵走吧！老眼昏花，不识真龙。我看你正好可以退位让贤了，换成你女儿更合适。自从天灵摔下山崖之后，的确是跟以前不一样了。吉时已到，来人，把他们给我轰出去！慢着！爹，高天灵才是解开雕龙之谜之人。你说是他一个小娃娃破解了雕龙之秘？那日我记得朝凤试炼之前，考宝堂当中的确只有天灵一人，难道真是天灵？高家的鎏金同心雕龙，在座的诸位都曾尝试破解。赵小姐，你的意思是，我们这么多朝凤先生，难不成还不如一个乳臭未干的小崽子？赵小姐既然连这种鬼话都会相信，你胡说！我儿子才是破解雕龙之谜的天才。赵小姐，
这小子满嘴谎话连篇，你可不能被他给哄骗了。真正让金龙重现的人是我。爹，这次我前去高家，发现高峰不过是突兀其表，真正的天才是高天林。赵青林如此笃定，难不成雕龙之秘真的是天灵破解的不成？赵小姐，你亲眼看到是高天林破解的，这你没看到，但是我们都看到了，是风儿破解了雕龙之秘。这能破解雕龙之秘的奇才，又怎会在斗口赌石中输得一败涂地？那是我没发挥好。青林，我得对高峰少爷无礼。爹啊，之前我们都错了，女儿说的是真的。够了！他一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小娃娃，你是觉得老夫老眼昏聩了吗？是你们自己走，还是我请你们走？你们这一群人，对着一个小孩子咄咄相逼。天林，跟姑姑走。天林，小小年纪居然如此厚颜无耻，赶都赶不走，高家的脸都给你丢尽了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快把天林带走！老夫没有耐心陪你们胡闹下去。来人，我福宝阁不允许你们在这里胡乱撒野，把他们给我打出去！不就是金龙纵云吗？现在就可以让你们再见一次。不就是金龙纵云吗？我现在就可以让你们再见一次。胆大包天，你居然连我天宝阁的宝物都敢偷！这对红宝石本来就是老龙丢了的那对龙眼。你怎么知道？珍贵的从来都不是鎏金同心雕龙，而是这对由深海夜明珠打造而成的红宝石。这小娃娃眼光狠辣，气势不凡呢。你们只知道金龙纵云，而却不知道这对红宝石还有一个极为特殊的功效。老夫当了半辈子天宝阁值守，我都不知道龙眼的能力，你又是怎么知道的？嗨，说来说去，不就是想赖在天宝阁不走吗？赵家主，风鸣大会可不能再让这两个无关紧要的人继续给耽误了。三声钟响，我给过你们机会了。来人！这不成体统，老夫管不了了。小崽子，等我成为风鸣大会魁首，执掌天宝阁，你呀就一辈子做一个小废物吧。你还没资格执掌天宝阁。你找死！竟然毁了我天宝阁珍宝！这是……好好看着，雕龙之谜到底是谁破解的？金龙纵云，这怎么可能？还没完呢！溯本回源，再现往昔。金龙纵云，这怎么可能？竟然是高家的小少爷解开了这雕龙之秘。我看此事十有八九是真的。高家的小娃娃，你真的知道龙眼的用处？这雕龙的龙眼，这对玻璃珠，确实是像我几年前送给他的玩物，怎么一开始我没有想到呢？果然是身怀数种鉴宝术的奇才，连龙眼的妙用都逃不过他的一双眼睛。怎么会是他？怎么可能是他？一个小废物，凭什么能破解雕龙之秘？谎话说久了，不会连自己都骗了吧？你一定是你，有什么歪门邪道陷害我风儿？是天才还是蠢蛋？一会儿就知道了。诸位，风鸣大会即将开始，到底是谁破解了雕龙之秘？金榜风鸣之时，自会水落石出。风鸣大会第一项，现在正式开始。这两件宝贝，
乃是神剑祖师所留，其中共有36种剑宝之妙用。在场的诸位，若能使用出其中一种，便可进入第2项金宝增名。我等从没见过这2样宝贝，如何知道使用方法呀？神剑祖师的剑宝术神秘莫测，我看这2件宝贝肯定非同寻常。不愧是风鸣大会，竟不是寻常剑宝渡口，果然不简单呐！不懂装懂，下一个。你是要砸了剑宝匣吗？给我滚出天宝阁！拜得好，最好一个都别通过，让我不费吹灰之力就能执掌天宝阁。继续，我来。此为剑宝匣用法之一，水镜。有点见识。水镜可以根据宝物表皮的微量元素进行识宝断代。不错，镜花水月确为剑宝匣的作用之一，通过。剑宝匣中竟然是一面镜子，化实为虚。这面镜子可以探测到宝物的内部结构。不愧是潘家园原主，竟然知道玄关宝镜。通过。剑宝匣其他的用法需要配合独有的剑宝术，你不懂就选玄宝杵。雪成，你别听他，大家这么多人都选了剑宝匣，那剑宝匣肯定比玄宝杵更简单。雪成，听你妈的，别听他的蛊惑。用玄宝杵敲击瓷杯，悬空刃宝，真言自现，该怎么选看你自己。剑宝匣的玄妙，我的确看不出其他的用法。可玄宝杵是祖师遗物，天灵又是怎么知道用法的？蠢货！连我都不知道玄宝杵的用法，一个小孩子怎么会知道？哎呀，可惜呀，可惜呀！我高家原本2个人进入金榜风鸣，现在只能靠风儿一人了。小崽子，你要是敢毁了我女儿的前程，我要你的命！悬空刃宝。这不可能！好，连我赵家子弟都不知这玄宝杵的用法，你非常不错，通过。高家的高峰和高雪成，真不愧是绝代双骄。我雪成表现不错呀，看来金榜风鸣大会的魁首将在风儿和雪成中间产生了。老头子，高兴过头了。都听见了吗？我教出来的儿女才是天才，高天林不过是个运气好点的蠢货。赢了那点产业又能怎么样？还不是比不过我们家风儿和雪成的一根脚趾头啊！天宝阁的金榜当真神奇啊！能在风鸣金榜之上写下完整姓名之人，当为风鸣魁首，执掌天宝阁。我什么时候说过金榜是这么用的？我可是潘家园天赋最高的朝奉，竟然会写不出完整的名字，只差一笔便能提名，已经很不错了。九爷，以你的能力，一定能成功提名。
可笑，我的天赋如此之差，家产也没了。从今往后，我将退出鉴宝之行。我的天赋连半个字都写不出来，这得差到什么地步呀？雪城的天赋竟然会是这样，那他怎么学会的凤鸣剑呢？今天就给大家看看，究竟谁才是真正的绝世奇才呢？呀！我成功了，我做到了！我成功的分明，我高峰就是风鸣大会的魁首！我成了，不愧是我儿子，好啊！都看清楚了吗？这才是真正的天赋与实力，不像有些人上梁不正下梁歪。高峰成功金榜风鸣，我宣布。等等，今天可是我儿子的大事，小崽子，给我添什么乱？金榜什么时候是用来测天才的？这玩意儿不是我用来专门测蠢货的吗？你就是看本少爷分榜提名，狗急跳墙啊你！简直无法无天！既然敢污蔑神界祖师，老夫今天绝不轻饶了你！来人！等等，你们要是想对天灵动手，除非从我的尸体上踏过去。这是怎么回事？风鸣金榜怎么变成黑榜了？如果高天灵不是祖师的隔代传人，他又怎么会知道风鸣金榜真正的用途？我可是高家年轻一代最有天赋的奇才，我不可能是丑了。大胆！我乃神剑祖师，500年一轮回，如今我在世，我成了祖师了，我成了祖师，我成了你怎么了？你别吓我，你别吓我！我成祖师了。举头三尺有神明，徐彦宏，这就是你们一家人自作孽的后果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？竟敢顶撞祖师！你给我跪下！这时间无法接受，心智受损，恐怕再不治，真要成傻子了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快送风儿去医院呐！祖师，不能，你不能！赵家主，看起来这风鸣金榜不过是一个笑话，这件事儿你得给我们一个说法。这金榜变成了黑榜，堂堂的天宝斋，这纰漏也太大了吧！九爷，金榜之事，这是他天宝阁自己出了纰漏。哎，九爷无需怪自己，咱们北方国境还得依靠九爷您这个大旗。据我的了解，早在春秋百家文献中就有金榜的记载。一个小娃娃偶然间知道了金榜的真实用途，这件事儿不足为奇。九爷说的不错，只不过认出了这金榜的真正作用，就想成为这魁首，这在座的诸位谁能服呀？不管怎么说，高天灵都是神界祖师的绝代传人，除了祖师弟子之外，谁还有资格继承天宝阁？500年的隔代传人，这种天方夜谭，我等可不相信。突然冒出个什么隔代传人，而且恰逢金宝阁风鸣之时，哼，这未免也太巧了。这么大反应，我要是说出我就是神剑祖师，还不吓死你们？如果今天赵家主执意要将阁主的位置交给一个小娃娃，那天宝阁的威信将一落千丈，岂不成了一个空架子了吗？孙友，你2次败在天灵之下，难道你不服气？我孙九威震大江南北，靠的是识真辨假的真功夫。看来某些人还是不服气啊！老头，把玲珑棋盘拿出来，今天就要让他输得心服口服。棋子呢？没有棋子怎么下？是啊，这里面怎么都是乱七八糟的瓷片呢？难道要用这些瓷片做棋子吗？500年前，神剑祖师与鬼眼天师为了争夺大夏鉴宝界正统，两人便在这玲珑棋盘之上比拼。最终，鬼眼天师棋差一招，败走南洋。这些瓷片混杂了4种不同样式青花瓷的瓶口碎片，其中有真有假。为何这一个棋盘当中的棋子会有2种颜色呀？左黑右白，
若是打野拿到假磁片，则会变成对方的妻子。每一次需要在10秒的有限时间内找到真的磁片落子，考验的便是执棋者的速度与眼力。最重要的是，唯有找到同一件瓷器的瓷片，才可以在棋盘之上形成骑士大龙。单是分辨真假就已经极其困难，还要找到完整的瓷器形成棋盘大龙，这简直难如登天呀！小子，这玲珑棋盘比的可是变宝的真功夫，你像现在认输还来得及。爹，这孙九成名已久，你说天林能是他的对手吗？很难说呀，先看看吧。你能认出木化石，不过是占了几分运气罢了。可这瓷片画棋比的可是真眼力。这样，老夫也不以大欺小，我让你3子。你敢让我骑？好啊！这高家小少爷眼力真是不错哎，落下这3子皆为真子。不过看落子这位置，这位小少爷不懂棋呀。第一手敢下在天元的位置，小子，你输定了。这天林眼力是够，可是这3手棋把那3子的优势几乎荡然无存了。品子行，这种棋士开局，我好像在哪里见过。3品天元，这莫非是？你是真不懂棋呀，还是不知道天高地厚，竟敢下到这个位置？我就是单纯的看不起你。今天我就好好教教你，让你知道尊敬长辈这4个字怎么写。姜是老的辣呀！九爷这块白棋出自同一块青花瓷，而且棋势已成。反观高家小少爷，棋形散落，看似将九爷的大龙包围，可实则在中央天元这一块的棋已经近乎是死路了。天林这棋难了，已经陷入很大的劣势了。再这样下去，高天林一定是必败无疑啊！这下棋的姿势与手法，我好像在哪儿见过，怎么想不起来了呢？就凭这毛头小子也想当九爷的对手，你还不够资格。小娃娃，你我之间再加个赌注如何？行，你说。这局棋我要是赢了，你把以前赢我的财产还给我；我要是输了，从今往后任你差遣。虽然你有点老，但也勉强够资格当我的仆人。你下到这一步，也得竞赛化包围这场，我倒要看看你怎么赢啊！真是厉害，才短短几分钟，九爷已经完整的找到2件青花瓷。看来这天宝阁的阁主早已是九爷的囊中之物了。好，不愧是九爷，看来今日你们得灰溜溜的离出这天宝阁了。从此以后，这大夏古玩行再也没有什么南高北孙，唯有九爷独尊。小娃娃，我这一子落下，你天元位的大龙可再没有生机了。你输定了。天林啊，还是太年轻了，刚才让你雪城上去就好了。不对，你们快看棋盘！这不可能！你以为围的是我的骑士大龙，但你不知道的是，我真正的骑士大龙在这儿呢。我想起来了，当年神剑祖师与鬼眼天师那一战，祖师使用的就是这种鉴宝术。这孩子，他不是在鉴真，而是在鉴假呀！以假乱真，青龙旺气，这是神剑祖师的绝学之一——青龙旺气术。原来你早就知道这是假的瓷片，故意下在这里引我上钩。你还不算笨吗？这不可能！九爷怎么会输？九爷，我们再跟他比一次吧！滚开！我孙九技不如人，我认输。从今往后，我孙九任小少爷差遣。当我的手下，你不吃亏，还有谁不服？连九爷都败了，我们也不是小少爷的对手。还是英雄出少年。爹，
既然无人再斗，依我看，高天灵便是这一任的天宝阁魁首。二哥二嫂，你们看到了吗？天灵他现在出息了，他如今是天宝阁的魁首了。我高家后继有人啦！小祖师，你早这样不就完事儿了吗？你呀，跟赵峰他性格一样，认死理。他连赵峰祖师的脾气秉性都知道。孙九，还不快来敬茶！你让老夫给你一个小娃娃敬茶。刚刚那赌约是你输了，现在又想耍赖啊？好，喝。你师傅怎么教你的？不知道敬茶要用双手敬吗？还要说请字吗？请喝茶。个子太低了，跪地够不着。这还差不多。这是你大师姐，叫师姐吧。欺人太甚！九爷，您也是古玩行响当当的人物，如今被这一个毛头小子骑在脖子上，还要叫一个小辈师姐，九爷，你真能忍得下去啊？老头儿，想好了再回答。传说将鉴宝术修炼到高深莫测的境界，双眼之中会出现异常。500年前的神剑祖师就有一双金灵瞳，这样的人物，我追随在他左右不吃亏。赵师姐，别，九爷可别折煞我，这一身师姐啊，我可受不起啊！奇耻大辱，奇耻大辱啊！九爷，难道你甘心被他使唤一辈子吗？天元，从今往后，潘家园没有什么九爷了，只有孙九。你要想在天宝阁待下去啊，让我给他为奴为仆，不可能！九爷重诺，竟敢如此欺辱九爷，小崽子，你给我等着，我一定会替九爷报仇的。你先回潘家园好好经营，等日后需要你的时候，自然会叫你。遵命。诸位，我宣布风鸣大会魁首已然产生。从今天开始，高天林便是我当代天宝阁阁主。我等拜见天宝阁阁主，天宝阁阁主。大夏鉴宝界真是让人失望，100年不出世的天宝阁，最后竟然选个小屁孩当阁主。你是什么人，竟敢在天宝阁大放厥词？看此穿着打扮，像是从高丽国来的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你是高丽国的朴载道。这道运气，莫非他是？赵小姐，3年未见，别来无恙。青林，你认识他？此人是高丽国外宝阁少阁主朴载道，号称高丽鉴宝界最出色的少年天才。万宝阁怎与天宝阁一字之差？此人居然就用风鸣大会的时候来到天宝阁，绝对没安好心。这是因为我高丽万宝阁才是正统，而大夏的天宝阁不过是个赝品。大胆！区高丽小国，哪来的胆子敢藐视我天宝阁？天宝阁源自神剑祖师，鉴宝行500年正统，你万宝阁又算得了什么？谁是正统，比的不是嘴上功夫，而是实力。我今天来最重要的一件事，就是告诉你，大夏鉴宝界根本比不上我高丽。哈哈哈哈哈！规矩很简单，3个次品。你们要是找不出真的，天宝阁从此就要在大夏出名，大夏鉴宝界以后都要以我高丽万宝阁为尊。小小高丽竟敢觊觎我天宝阁正统，说吧，你要是输了呢？输，我是不会输的。你要是输了，就围着大殿爬着学狗叫。果然，小屁孩心性，答应你又能怎么样？既然你是天宝阁阁主，那么你就先来吧。快
狂妄！对付一个小小的高丽人，还用不着小阁主出手，让我来。这件瓷瓶是假的，无论是花纹还是釉色，连烧瓷的声音都是清脆的。你们高丽人造假的手段还真是低下呀！要不要我找几个造假的师傅教教你们呢？落款不是宋辽时代的物件，一眼假。小子，2假1真，我已经找到了2件假的釉花瓷瓶，这场比试你已经输了。不愧是赵家主，这份变器的功夫真是炉火纯青。赵家主的鉴宝功夫在大夏鉴宝界那也是首屈一指啊！就这几个瓷瓶的造假手法，我8岁的时候就已经看腻了。不好意思，这个瓷器也是假的。哈哈哈哈！这不可能啊！这2件都是假的，这件怎么能？瓷音厚重，这件儿也不是老物件。这3道釉花瓷瓶难道不小啊？制瓷的手段有点像鬼眼那小子的手法。果然没这么简单。高丽人果然阴险。经过我仔细鉴定，这3件瓷瓶都是假的。我以我的人格担保，3件瓷器中有1件是真的。谁不知道高丽人最阴险卑鄙，还人格担保？爹，让我来长长眼。这3件瓷瓶没什么好看的，都是赝品。无妨，若是连我们都找不出真品，那么今日天宝阁怕是要见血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这3件都是真品！哈哈哈哈！一个破镜子鉴定出3个真品，看来神剑祖师的传承也不怎么样嘛。我来，老夫就不相信我泱泱华夏无数鉴宝传承，岂能让你小小的高丽比下去？你鉴不出来，换我了。不是我看不起你们，也不是你们的鉴宝术不够高超，而是你们没见过这种造瓷手段。小屁孩，难不成你懂？请小阁主解惑。蹦跶的也够久了，是时候该收你们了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你们高丽国应该是鬼眼老头的传人吧？小阁主，你所说的莫非是500年前与神剑祖师争夺正统之位的鬼眼天师？除了鬼眼老头之外，谁还天天研究这些旁门左道？没错，高丽万宝阁正是鬼眼祖师的传承。就算你看出我的身份，你也找不出真品。一个手下败将的弟子，有什么好耀武扬威的？不就是分魂断磁法吗？你以为有多高深啊？你怎么知道分魂断磁法的？请小阁主解惑。你鉴出3件都是假的，是因为他们本来就是假的。玄关宝剑鉴出3件皆为真品，是因为他们也是真的。装神弄鬼，什么真的假的？有本事你就找出真的。真真假假，虚实结合。我明白了，分魂断磁法就是将一件真瓷器分为3部分，再与3件假瓷器相混合，重新烧制锻造，将这1件真瓷器变成了3件半真半假的瓷器，达到了以假乱真的效果。如果想找到最后真正的瓷器，破而后立的这件就是真正的釉花瓷瓶。好邪门的断瓷手法！若大量赝品流入我华夏，那整个果园界岂不是赝品泛滥？不愧是小阁主，连鬼影天师的断瓷法都能识破。天离越来越出色，可为什么我却觉得他也越来越陌生了？天离小小年纪，可阅历与眼力却远超众人。有的时候总觉得天离就像是一个年过100岁的老人。没错，
这件事真的？朴载道，小阁主找到了真词，这场比试你输了。不可能！分魂断刺法是我高丽万宝阁的不传之秘，你怎么知道它的破解之法？名声唬人点儿，其实啊，就是骗小孩的把戏。你高丽国区区弹丸之地，有一点点成就，就在这里沾沾自喜，岂不知我大夏地大物博，人杰辈出。小子，还不爬地上学狗叫，等什么呢？你如果自己不想体面的话，那我就帮你体面体面。我今天来就是交流交流，刚才都是开玩笑，开玩笑的。我去你的！小兔崽子，我天宝阁最重规矩，你今天不爬也得爬。好，爬，我爬。你什么你？这是属于我的奖励，快爬，快掉！你们刚刚的行为是在向我高丽万宝阁学习，等着吧！你们所有人都要为此付出代价。好久没像现在这样舒服了。天林，姑姑，你怎么来了？天林，最近变化真大。可是我也需要长大的嘛。可天林现在变的，让姑姑有点害怕了。姑姑就怕有一天天林变得突然就不认识姑姑了。自从爹娘离世以来，一直都是姑姑陪着我。就算我以后再怎么能变，在我心里，你一直都是我最好的姑姑。有天林的这句话，姑姑就放心了。在姑姑的心里，天林也是我最亲的亲人。这钟声是发生什么事了？天宝中连续7声，难道是有大难降临？小阁主，父亲有急事，请您去天宝阁大殿。这些都是从高丽流入我大夏的赝品。是，高丽万宝阁用极为隐秘的手法盗取了各大博物馆大量的古董，用这些赝品来以假乱真。老夫的金手指怎会与他产生共鸣？这把越王剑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？寻常鉴宝术根本找不出这件赝品的破绽，就连博物馆最先进的科技检测，都与真正的越王剑一模一样。这是鬼眼天师留下来的造假术，肃杀造假法。小阁主，溯源归真。这越王剑竟然是用沙子做成的！肃杀成型，无论是从外观还是从藏品的内部结构和材质，都与真品一模一样。这是鬼眼老头的核心绝学，想不到高丽万宝堂竟然有它的完整传承。小阁主，高丽境内这种层次的赝品大量流入大夏，若是无法妥善解决，大夏鉴宝界必然会陷入混乱。若是任由这些赝品流入我大夏，恐怕日后我们手里的东西就只剩下这些沙子赝品，而真正的珍宝都会被高丽所剽窃呀！就凭你们，也想破了鬼眼天师留下的造假传承？几位，好久不见了！看来上次给你的教训还不够深刻呀！怎么学狗叫上瘾了？还想再来一次？我说过，一定会让你们付出代价。这些赝品就是给你们大夏鉴宝界的一点小教训。把各地博物馆的珍品交出来，否则你们今天绝对走不出天宝阁。听闻天宝阁500年前横空出世，今天老夫我就特地来讨教讨教。哼，我说你哪来的胆子？原来是找了一个帮手啊！阁下何必要藏头露尾，不敢以真面目示人？就凭你们几个小辈，也就要看老夫的真容。你就是这一代的天宝阁阁主。这老头是冲我来的，可为什么他的眼神
会给我一种熟悉的感觉。大夏的鉴宝头盔，竟然连老夫的一句话都不改进了。说吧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血纹天身至阴至邪，这难道是传说中鬼野天生的天生邪宝？没错，确实是高丽万宝阁的镇阁之宝。你到底是谁？算你们还有点见识。我身边这位就是万宝阁阁主鬼邪大人。以血石为契，你敢不敢与老夫生死斗法？说话的口吻还有神态，怎么跟鬼眼老头如此相似？莫非他是？对付你一个高丽人，还用不着小阁主，我来和你斗法。你若是能借助此物的真假，才有资格与老夫斗宝。哼，论鉴宝的手段，10个万宝阁都比不上天宝阁。哼。鉴宝童术，想不到爹的鉴宝童术竟然已经达到了童术外血的境界。这怎么可能？我怎么看不出这件东西是真还是假的？我的头好疼啊！你怎么了，爹？黑头人面相，他有摄人心魂的能力，快点放下他！兽魂人面相早在500年前就被消灭干净，你到底是谁？老夫的身份，一会儿你就会知道。爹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好狠毒的人面像啊！刚刚我与他对视，我竟然被他蛊惑了，简直是不堪一击！你与老夫斗宝，你若是赢了，大夏的悉数珍宝如数奉还；可你要是输了，天宝阁阁主的位置你得给我让出来。小阁主，此人诡异阴狠，你不要！想不到大夏鉴宝界都是一群胆小如虎的懦夫，连斗宝都不敢接，还敢说自己才是鉴宝正统。我跟你斗，退下！你不是他的对手。小阁主，正好我有件事要证实，这场斗宝我接了。天灵不可以！我要是不来的话，你是不是打算把自己的生死压在这场比斗上面？当年你爹娘就是因为这块破石头烧伤你的命，我绝对不会允许你把命搭在这上。我爹娘是因他而死。哦，老夫想起来了，6年前确实有一对年轻的夫妇来到了高丽，要与老夫斗宝。这2位天赋确实不错，只可惜呀！小阁主的爹娘就是被你给害死的。小屁孩，你爹娘都不是鬼邪大人的对手，我劝你还是乖乖把阁主之位让出来，否则丢了小命可不划算。天灵，听姑姑的话，你把血石交给我好不好？二哥临死前把你交付给我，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你去送死。听话。小姑，这件事真的不能由得你，不管是为了我自己，还是为了我爹娘的血仇，整个大夏鉴宝界的安危，我都一定要把这场鉴宝继续下去。天灵，哈哈哈哈哈！血气已成，无关人员进场。你们先出去吧。是。小姑放心，我一定会赢。说吧，你想怎么斗？食物变真太无聊了，不如陪老夫玩点别的花样。奉陪到底。天宝阁鉴真，万宝阁造假。这顶7铜小鼎融合了老夫的多种造假技术，若你能找出破绽，这场斗宝就算你赢。
举手投足之间都跟那个人一模一样，他究竟是不是？鬼灵书竟然没有作用，这物件竟是无灵之物。错不了，靠那对金眼，就是金灵童。这是青龙望气术。化虚为实，但真的永远变不成假的。你输了。金灵童，青龙望气术，错不了，错不了了。果然是你龟眼。神剑，500年了，老夫等这一天等得太久了。神剑，想必你也是被那幅古画带到后世吧？当年我与你斗宝输了之后，就被逐出了大夏。从那以后，我就立下誓，一定要报这血海深仇。你心术不正，大夏容不了你。可惜呀，你以为这场斗宝你赢了，实则是老夫为你设下的生死局，精血融于血石，你的生死现在就在老夫的一念之间。你以为你赢定了？这不可能！玉产氏怎么会在你的手中？鬼眼，邪不胜正，一切早已注定。500年前你败给了我，500年后你同样赢不了。不，我不甘心！天灵，你可一定要赢啊！想赢鬼邪大人，痴人说梦。天灵，太好了，小阁主赢了！怎么可能？鬼邪大人竟然输了！想走，拿下！没受伤吧？我这不好好的吗？让姑姑担心了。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，没事的话，姑姑就放心了。追回珍宝的事情就交给你们了。谨遵小阁主之令。姑姑，我们回家。好，我们回家。王有神剑祖师，这么个说的，你不说下，你不能下，不说下。凤儿，你别吓娘。凤儿，你还认识爹吗？你不是我表姐，你不是我娘爹，你们是冒牌吗？冒牌吗？你们是赝品，赝品！凤儿可怎么办呀？医院也治不了，难道我们就眼睁睁的看着凤儿放下去吗？老祖宗保佑，保佑我的凤儿的疯病赶紧好起来！你们那般狠心对待天理，高峰如今变成一个疯子，都是你们自己造的孽。高峰竟然真的疯了，这心理承受能力也太差了。你居然还敢出现在我面前！凤儿变成如今这副模样，都是你和这个小畜生害的！高叔啊，我饶不了你！够了！当着列祖列宗的面，你要干什么？爹，你要为我做主呀！如果凤儿就这么一直疯下去，那我以后还怎么活呀？高峰如今变成这般田地，大哥大嫂，你们自问没有责任？你们自己做过的亏心事，真的就没有半点的悔过之心？我二哥二嫂在天之灵可都看着呢，他们又怎会轻易饶了你们？你少在这惺惺作态！要不是因为你和这个小畜生，我的凤儿又怎么会突然到了世界在这儿？天，他们把凤儿害成这样，你竟然打我！爹，你凭什么打燕虎？燕虎做错什么了？天林现在是整个天宝阁的阁主，而且雕龙之心是他破解的，而你们为了自己的私利，偏恭维己有，说是凤儿破的，同时还陷害天灵。这回知道我为什么打你了吧？什么？他是天宝阁的阁主，果然就是你夺走了凤儿的前程。混账！你一口一个小畜生，一口一个小畜生，难道在你们眼里我也是老畜生？
老头这2巴掌打得舒服呀！今天当着列宗的面，你们给我老实说，那天是不是马天林推下了山崖？妈，我没有。闪开！现在风儿已经疯了，我也没有什么好顾忌的。没错，是我做的又怎么样？好你个毒妇啊！他毕竟是你们的子侄啊！你如此狠毒的心，竟对他一个小孩子下手！一个什么都不会的小废物，他凭什么继承家产？我只不过是多为风儿着想，我有什么错？继续吵，继续闹，再过了1天啊，你儿就真没救了。你说什么？你有办法治好风儿的疯病吗？是，又怎么样？我凭什么救他？天林，之前的事情都是我做的不好，只要你能救风儿，你让我做什么，我都答应你。天林，都是伯父不好，你行行好，救救你堂哥吧。天灵啊，风儿毕竟也是爷爷的孙子，你看他爷爷。老头，你偏心他们，你的面子不够。天灵，堂姐求你救我弟弟一命吧！行吗？看在雪城的面子上，我可以救他，但我有一个条件。你说，哪怕你让我去死，我都毫不犹豫。我对你的命没兴趣，除了雪城姐，我要你们一家离开高家，永远不能踏入半步。天林，他毕竟是你的血亲呢，我就一个条件，答不答应，看你们自己。好，我答应。心病还需心药医治。我操！本尊收了你！我是真不想救你，但是不能让姑姑落下个见死不救的坏名声。天林决定救高峰，是因为我。起来！传闻这玄宝杵不但是鉴宝的宝贝，而且还有唤醒神智的功能。今日一见，果然如此啊！当年唯有神剑祖师知道玄宝杵唤醒神智的用法。500年过去，天灵竟然也会。风儿，你终于醒了，你还认识我吗？娘，爹，我怎么在祠堂里？风儿的失心疯真的好了。这么说，是天灵救了我。小凤，这一次你可得好好谢谢天灵。天灵，堂哥之前做了许多错事儿，那时是我心高气傲，还希望你能原谅我。这风儿病了一场，怎么感觉有些不一样呢？这小风的性子变了，连带着身上的戾气也少了许多的。是沉稳了不少啊。心性蜕变，拨云见日，倒也难得。天灵，在离开高家之前，我还有个小请求，希望你能同意。说吧。从小，我自诩为鉴宝天才，可直到遇到了你，我才知道我是井底之蛙，只知天上明月。这一次，我想和你堂堂正正比一场。这一次的比试将采用盲剑的形式。小风、天林，你们任选3件藏品，先鉴出3件藏品的真假与年代来历者获胜。此事只分高低，万不可伤了和气哦。放心吧，爷爷。天灵，你要小心点，我已经不是以前的我自己了。切，我还能怕你啊？
计时开始。这件砚台表皮厚软，有天然眼状花纹，属于端砚，纹理清晰，雕工精细，属于明清砚的样式，这才是真品。这件泥佛像，爹，这小峰都已经开始摸宝了，天灵怎么一动不动啊？这是为何？老夫也不清楚，他可能不适应这种盲剑的形式吧。赵小姐曾经说过，天灵身怀数种鉴宝术，怎么可能会不懂盲剑？风儿如今已经摸到第3件藏品了，这场比试小峰赢定了。这场比试小峰赢定了。是啊，虽然天灵成为了天宝阁阁主，但风儿的天赋绝对与天灵不相伯仲。这一家人不管什么时候都是自信心爆棚啊！盲剑，黑布对其他人可能有用，但我这一双金灵瞳，盲剑不就是在作弊吗？这一件，不管是样式还是纹路，应该都属于宋朝时期民窑制品无疑。3件藏品，2支秘甲，我已经全部品鉴完了。看样子天灵还没有开始，这场盲剑是我赢了。那可不一定，堂兄，你有点高兴得太早了。小峰比天灵快了3秒。小峰，你先讲一下这3件藏品的鉴品结果。明晚清山水砚，官窑真品。这件泥佛像属于近代仿古，虽然不是什么新物件，但仿制的工艺有明显的化学进展，距今不超过30年，是件赝品。不错，它确实是一件仿品，在盲剑的形式下竟能够品出是近代仿古，实在是难得呀！我就说小峰呀，一定行。南宋瓷碗，民窑精品，是真品。姐姐，不知道我刚刚的分析可否有差错？年份、来历没有半点差错。天灵，到你了。他连藏品摸都没有摸，盲剑之下怎么可能说得出来？天灵，你刚刚没有屏保，难道是对我提出的挑战有所不满？我才没有那么小心眼呢。第1件，清早期紫砂鼻烟壶，真品。这第2件，上周刚烧的新瓷，仿汝窑形制，赝品。第3件，高古汉白玉，真品。这真是闻所未闻呐！在盲剑的形式下，连藏品都不用碰就能鉴宝，难不成是刚刚取下黑布就能一眼品鉴3件藏品的来历？天灵能当天宝阁小阁主，名副其实。我不相信天下有如此离奇的事儿，他什么都没干，站在那里就能鉴宝。他刚刚说的一定有问题。天灵的品宝全部正确。什么？想不到这个世界上竟然有如此神奇的鉴宝之术，鉴宝这一行学无止境呀。不过你还是输了，刚刚我时间比你快，这场盲剑还是我赢了。对啊，风儿比天灵要快3秒，在品宝没有差错的情况下，风儿还是最后的赢家。这场比试其实是你输了。我输了？怎么可能？姐姐刚才确认过了，我分析的毫无差错。就是输就大大方方的认输，怎么现在还输不起了？雪城姐，这里有件赝品，你打眼了？我打眼了，都没问题啊。可天灵为什么说我看错了？天灵，你就别卖关子了，连爷爷都没看出来。哎，是哪个藏品的品鉴出了问题啊？这尊佛像不是什么近代仿古，而是真品无疑。什么？它是真品？我再看看。
时间一长，土质越松散，稍微一碰就会留下灰。而这个泥佛像土质这么紧实，它怎么可能会是真品啊？小峰说的没错，从佛像的纹路来看，有明显的机器做工痕迹，这怎么可能是一件真品？雪城都说了，它不可能是真品，你就别嘴硬了。这关起门来的比斗，再说了，我们也没有要夺你的家产，不至于输不起。我看是天林刚刚当上天宝阁的阁主，害怕芒剑的事情传出去，影响他的威望。天林，你放心，我们呢一定守口如瓶，输了就认，我们是血亲，不丢人。真品变不成假的，我为什么要认输？好，好，好，既然你说是真品，那你就把这尊泥佛像的年代和来历都说清楚，好让大家心服口服。天灵，这为何是真品？含情解惑。你妈都被这尊佛像的表象给欺骗了，这根本就不是什么泥佛像，而是一件唐中期九指观音玉佛像。什么？九指观音玉佛像？据史料记载，九指观音玉佛像是国之重宝，曾被供奉在长安开业寺当中。在一场战火中，这个玉佛像就消失得无影无踪了。虽然在形制上与史料记载中的九指观音玉佛像很相似，但是这明明是泥胎，怎么可能会变成玉的？这件佛像是3年前我路过一个古董摊，我觉得它可以给你们年轻一辈练习眼力的物件，就用50块钱收了它。这怎么可能是那件国宝呢？50块钱？那老头，你算是锦上添漏了。这就是泥胎，怎么可能会是玉质呀？姐姐，你看出这里的门道了吗？造假的人不会大费功夫做一个没有价值的泥佛像，而且在工艺上还漏洞百出。真相只有一个，泥胎只是表象，而真正的宝物在泥胎之内。真身在假身之中，真相在假象之后。这居然是真的！姐，这就是史料中记载的九指观音玉佛像，栩栩如生，巧夺天工啊！所有人都看不出这泥胎的本质，他到底是怎么看出来的？我算是看出来了，这天灵啊，在鉴宝行当的天赋啊，比起传说中的神剑祖师，怕也是要平分秋色了。我看我们以后还是别自讨没趣儿。我输了，输得心服口服。爹娘，我们走吧。天林，可不可以？不可以，做了错事的人就是要付出代价。爷爷，你保重身体。小姑，你保重。我们走了。爸，天林呐，爷爷老喽，以后高家的事儿全靠我们天林喽。两位放心，不管是小姑还是高家，日后我都会细心照料，我也会替高天林好好活着过完这一生。